我们带着6000块钱自驾旅行了4年，是怎么做到的？到底有没有真正的穷游？4年的时间，我们行驶了21万公里，走过了全国400多个城市，也从一个自驾游小白变成了可以和别人分享经验的旅行博主。从睡在小车的后备箱，一步一步也换过几辆房车。评论区经常有人问我，为啥我能天天玩，而他却要天天工作？我是不是富二代？我们的钱到底从哪来的？却不知道，我们刚刚出发的时候，全身上下只有6000块。旅行生活在路上，一半是山川湖海，一半是柴米油盐，吃喝拉撒、加油、景区门票都需要钱，再省吃俭用，一个月也要4、5千。穷游想要在外边玩得痛快，只靠省钱是万万不能的。相对于节流，更重要的是开源。我相信所有在外穷游的人都是一边旅行一边赚钱的，所以从出发开始，我就在研究如何能在路上赚钱。我们跑过顺风车，摆过地摊，卖过咖啡，而收入最稳定的还是做自媒体。就是每天拍视频记录生活，发布到各种平台上，有人看，平台就会给我们一些费用，就像给报社投稿赚稿费是一样的道理。经过不断的坚持，目前收入不仅能够支撑我们的旅行，而且还能剩下一部分。所以穷游的可行性在于在路上赚钱，而不是省钱。但是千万不要想着靠着穷游发家致富，当初衷发生了改变，乐趣就变成了煎熬，这条路很难坚持。那些说不存在穷游的人，你们真的是出来游的吗？